妈，早上好。哎，你起来了？在拖地啊。是的。今天去上学，开不开心？开心。开心。我想看看我的教室是什么样子。今天就是大班的小朋友了，等一下我回这里看看。好的。这边一共3个。嗯。妈可以拿梳子啊。好的。可以啊。哎，那行。好的，吃饭10点了。好的。我洗脸啦。把这个水给倒了，倒入意面酱，这边又给它分了一些过去，又是2份不一样的口味。这一个是咖喱土豆鸡肉的味道，撒上欧芹碎、干辣粉、黑胡椒碎，咖喱土豆鸡肉意面。热辣风情火鸡意面，这个是有辣味的，好香啊！看一下玉米跟粥，这里其实还有1.2个小时，看一眼熟了没？哎，可以了，这个玉米。看一下粥，哎，也好了，可以把火关了。看一下。它这个煲粥末日是2个半小时，2个小时不到就煲好了，还特别快。海鲜饺也在保温了，蒸好了，把它关掉。小冉，吃早餐喽！好的。快来吧，今天要上学喽！好的。再见，再见。盒子拿着在外面吗？你说吗？饿死了吗？玉米，拿在外面搞粥。有2个呗。好的，谢谢妈妈。这个因为是辣的。我给你闻闻。闻到那个宝宝。等一下放好边，爸爸给你打开。玉米。哎呦。谢谢爸爸，快吃，打好了。好吃啊。小花花。有点烫。你找到吗？等一下。凉了啊。洗掉了呀，没关系。怎么了？有点烫是不是？等一下啊。姐姐真棒。吃完我们就要上学了啊。好的。加油啊！我爸送你去啊。好的。小哥。看小冉在做，有点烫啊，往这里看。有点好吃。它要意面啊。对，搞得好好吃。
那那天中药喝完了。好的。看那个小家伙，吃吧，加油吧。大班的小朋友了。好了，蛋糕糕。牛奶要喝完啊。不要吃完了，这老杯子给你。穿鞋吧。走。你在画笔是不是？对。我们一起吧。画好写的了呀。走吧。书包背好，快来。这书包里放的那个健康码是没有，放在这里啊。健康码。干嘛呀，宝？怎么了呀，宝宝？哎呦，姐姐上学。拜拜。哇。拜拜，跟姐姐拜拜。走了啊。乖乖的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妈妈。又爸爸呀。哥哥。这是西梅汁。